新冠状病毒肆虐以来，全球产业跟供应链备受冲击。根据疫情的发展情势推估，目前还没有办法看到尽头。面对后新冠状疫情时代，有哪些科技应用与服务是可以加速产业的转型呢？今天就让每日商业带你一探究竟吧。焦点观点 Plus Daily Commercial 每日商业十分钟交流一个商业观点，我是 Andy。 我们今天的报道来源是刊登在2020年3月10号由李世珍所撰写，并且刊登在未来商务产业焦点的武汉肺炎引爆新经济，聚焦这四大科技服务就对了。2019年底新冠状病毒的扩散已经影响到了超过90个国家，世界卫生组织也在2月29日针对疫情将全球风险级别从高上调至非常高，而且至今疫情还在持续的延烧。这一次新冠状病毒疫情之所以会这么的发展迅速，一方面原因是因为新冠状病毒的感染力比 SARS 跟 MERS 来得更强，再来是交通运输的发达成为病毒扩散传播的媒介，最后再加上农历新年的假期让游客在世界各地流窜，让疫情一发不可收拾。根据亚洲开发银行表示，由于新冠肺炎的疫情影响，对中国大陆直接造成的经济冲击，产业影响包括旅游业、贸易与生产活动，让中国大陆的消费与投资量大幅的下滑。在最糟的情况之下，全球经济将受到3470亿美元的损失，占全球 GDP 的 0.4%， 而台湾今年的 GDP 也可能减少 0.89%。 为了有效防堵疫情的扩散，各国政府纷纷投入疫情防护工作，例如针对出入境旅客进行管制。当人口移动减少的时候，首当其冲的产业就是运输业，接着就是观光业，再来就会是旅馆业、旅游业、百货业、婚宴会馆、大型餐馆，像是电影院啊或 KTV 等等的娱乐产业。但是除了受冲击的产业之外，其实也有因新冠肺炎影响而间接爆红的产业。这些产业大致上可以分为四大类。第一类，降低接触类。为了要减少病毒的扩散，政府会祭出居家隔离等政策来因应，而民众为了要降低接触率跟被感染的机会，进一步衍生以下的商机。第一个，利用行动支付来减少接触钞票或零钱。第二个，利用机器人来执行消毒啊、送餐、送货等等。第三个，利用视讯服务让人与人之间的互动跟沟通保持相当的距离。第四个，透过自助服务系统来减少面对面的风险，例如自助报到或是自助点餐。第二类，宅经济类。为了防止人员因居家隔离政策无法到办公室，宅经济会扩大思考的范围，例如在宅的工作、会议、娱乐、学习、餐饮等等。举例像是网络视讯、是线上会议、线上学习、生鲜电商、冷冻食品、外送外带、预约轿车等等。第三类，安全防护类。针对办公场域的安全防护，未来将会走向以电子化系统来管理人员进出记录与安全，尤其是动态侦测人员健康的设备，除了基本的监视系统，还包括红外线量体温、消毒防护、进出记录等工作。第四类，补充人力类。以往派遣公司的功能或许只是在应付景气不好的情况之下提供临时人力或派遣工，但是在疫情爆发的时候，派遣公司可以将扮演部分储备人员资源的工作，像是制造业的作业员啊、物流业的司机员，或者是连锁店的门市人员等等。整体来说，由于新冠肺炎疫情波及，对经济发展带来的影响不可避免，但各产业都卯足了全力减缓冲击与影响幅度。对产业而言，或许是一个转机，政府可以从中协助业者导入相关服务的科技，发展转型策略，以因应变措施，以因应下一个危机的产生，例如加速推广行动支付的使用啊，或者是提升 AI 跟机器人应用的认识，或者是对餐饮与食品安全的重视，跟对防疫制度的重视跟改善等等。好的，今天的每日商业就到这边。大家可能都在担忧着这次疫情对各个产业的影响，虽然这是的确不可避免的，不过大家也可以利用这段期间好好的思想，当危机来临的时候，个人跟产业要如何快速的转换跟应变，这才是当务之急哦。这次的疫情对你的工作有什么影响呢？在底下留言分享给我们吧。
最后想邀请每一位对新创、商业、科技有兴趣的朋友们，欢迎点击资讯栏连结加入焦点观点 Plus 社团，让我们一起讨论世界商业生态。焦点观点 Plus Daily Commercial 每日商业，10分钟交流一个商业观点，我们下次见，拜拜。